煮，我就煮皮大的。装了吗？俺又装了。还装了？俺没有胃口，俺生气说你真的会装啊？俺没有装啊，是你以为俺怀孕了？燕燕，你想吃啥？给那泡点水，那泡了给你猪油鸡，叫我上街给你买条鱼儿，搁点肉的。这可都是你自己说的。你要不装样的，我都找那边上了。哎，上期你自己煮鱼，我不管。中，俺煮，那你给烧我肉肉。烧锅我也不愿意给你烧。哎呀，你敢烧锅去吧？我给你炖个鱼汤喝，我给你鱼汤喝的嘞。整，受不了了，整。你天天就光装模作样的。哎呀，整啊！开水下锅。燕，都真的不打算再要个了。哎，还要了？都仨了，再要一个都够打麻将了，凑一桌，还要的都是。放葱姜8角，炖20分钟都中了。燕，臭到我还能带孩子嘞，再要一个要中。哎，不要了，打伤俺也不要了。你看你这个孩子，你比我孙子俺也不要了。挺串。差不多了，吃锅儿。这汤又白又鲜，还补。真的何老师别瞎。啥意思嘛？看你都胖成啥了还不累？你不是说俺福台呀？福台个屁！见你光要吃，我按咋放个蛋你是光真不吃。中了，俺不说话了吗？你喝你的鱼汤吧。半不老疼。哎。